大家好这个频道呢，我们就是要来讨论在美国生活、定居、求学的一些台湾人在美国的心声。然后今天很高兴我们能够邀请到 Lia。 那 Lia 她是一位已经拿到证照、已经考试通过的律师，对不对？然后等一下我们就请 Lia 来自我介绍一下欢迎 Lia。Hello， 大家好，我是 Lia。我在2019年来了美国之后，在美国这边念了法学院，拿到了法学硕士，然后通过了纽约州的律师，然后现在是纽约州的职业律师，然后下个月会这个月底会搬到纽约开始当公社辩护人。我印象当中，我记得你好像是北一女，然后台大的高材生嘛，对不对？不敢当。就是有这种人害我们以前学生时代的生活非常难过，因为他们把这个平均拉得太高了。没有，就是我妈很会拜拜这样。那我想问你一件事情你到底是真的会念书，还是你就是会考试？会考试，很会猜答案。OK， 好。我们现在要来问正经的啦你来美国之前你在台湾是做什么事情？我其实在台湾并没有，就是大学毕业之后没有待很长时间。我2018年法律系毕业之后，我2019年就跟我先生一起来美国了。所以这大概差不多1年的时间，我先在卫福部，因为我之前大学的时候念的比较偏向是医疗法、医事法相关的。然后可是也是法律相关的。对 OK， 我是在一开始先是在卫福部当了半年的助理，然后进行比较多的是医院审查的部分，然后同时看那个医院的一些比如说董事会或者是有没有洗钱的问题然后做医院审查。洗钱的问题？对，因为其实很多医院它是比如说它有宗教性质成立的医院，那可能慈济吗？不止，就是佛教、基督教、天主教都有。那就是会有很多信徒会捐钱嘛。那不管是捐钱、捐房子、捐什么，那都会有一些可能会变成洗钱的一个漏洞的途径，所以我们也会特别去请会计师请律师去看这些财产或者是土地，或者是然后他们在做决策的时候会不会有什么问题。然后之后我就大概做了半年之后，我就转到医财公司去当法务。OK， 好。那第二个问题就是说，你为什么会来美国？我就是跟着我老公来美国，没有选择。你老公也是台大的对，我们在怎么都这些人呢？没有啦，就是当时他刚好有申请到就是亚利桑那这边的博士，然后同时我在台湾这是有一点长的故事，就是因为我台大毕业之后我并没有立刻去考律师考试，因为我大概就是考律师你必须要交你的毕业证书。我原本应该是要6月份毕业交毕业证书，结果我延毕了一个暑假，我8月份才拿到毕业证书，然后律师考试是7月底，所以我一毕业并没有立刻考律师。然后隔年我老公就申请上美国的这边的学校，然后我就想，然后他就问我说要不要跟他一起来，然后我就好啊。而且我在台湾其实就是坦白说，法律系毕业你没有考上律师，你就是 nothing， 就是你就是什么都很难生存吗？很难生存。你要么就是一直当助理，要么你就转行。那你可以当法务，但很多法务都是律师做一做，然后退下来做法务比较轻松一点。那人家就会说你台大毕业怎么没有考过律师？你怎么回事这样？然后其实那段时间我很多同学我们都说上岸就是有考过律师，或者是考过检察官、法官。然后我就在那边我没有考试，然后压力很大，然后心情很不好，然后你是不想考还是考不上？我没办法考，因为我那时候迟交了毕业证书。对。然后我就觉得压力好大，然后什么同学都上岸，然后就只有我还在那边挣扎，然后我就觉得很不开心。然后刚好我老公那时候申请上学校，他就问我说要不要跟我结婚，然后我们一起走吧这样。所以是你跟他求婚了？没有，他跟我这是一个千古谜题。这个我改天来问他。我改天问他。好，现在来问你一个问题你目前现在的处境
是什么？你现在是待业中，还是已经找到工作准备出发，还是怎么样？我现在还在法院当法官助理，然后过2个礼拜我是希望把我手上的案件先做完，然后就再换就是已经找到下一份工作。所以你现在是已经在法院工作了？对对对，我已经在法院工作了1年多了。各位有没有看到优秀人才啊，在美国的法院工作？没有，就法官助理而已。好，那我想狐假虎威那种。那我现在想问你一个问题，就是说，你来美国遇到最大的障碍是什么？最大的障碍有很多人是语言啊，然后有很多人是宗教嘛，然后有很多人是因为自己不会开车，交通方面就很不方便嘛。那有很多人是因为这边也没有朋友，没有亲朋好友，所以说生活会过得很无聊。那不晓得你这方面有没有这方面的障碍，或者是你自己有个人的特别的障碍？一开始是钱因为我们就是每个人都有，每个人都有。没有，我有一些同学真的是那种超有钱的，就是有一些就是中国留学生，就是你知道开着那个宾士的 SUV 来上课，然后那种那个我太常看了。那中国的富二代、官二代，那个真的我们没有办法跟他比啦。那有些人到学校停车场开着一台保时捷来啊，旁边停的是他教授的车，开一台 Toyota Camry， 而且还是20年的，那这怎么比？我们没办法跟他比。对，一开始是金钱上有压力嘛，那因为就是当时我们这是裸婚就是没有房、没有车、没有钱，然后2个人就手牵手一起来美国。这是有爱啊，这才是真爱。是，然后后来开始在法院工作之后，觉得是语言能力，就是我在去法院工作之前，我在移民律师事务所有实习过1年，然后我就是觉得就是当移民律师还好其实，但是当在法院的时候，你每天诉讼就是会不断跟法官、检察官、被告律师一直互动，然后他们讲话很快，而且你必须要有非常快的反应。在法庭上面那个反应是要非常快的对对对，就是比如说我们今天有一个案件，证人上来，然后你就开始问，就是可能检察官开始问题，说那这一天几月几号的晚上你是不是在哪里？对对对，然后开始问问题，他们就好像很顺，在问问题的时候，你一听到检察官突然问了一个问题说，那你有没有看到那边有黄灯？然后你立刻就是要站起来说 objection， 就是这个题不能问，因为我们之前就有因为什么什么原因不能问这个问题。但是你如果因为英文毕竟不是我第一语言，对，你还要稍微 process， 稍微转一下，对，稍微转一下，就可能就只差那 0.1 秒，那个时间就过了，对，过了，然后那个证人一把你不想要听到的内容一讲出来，你这场可能就输了。所以那个是一件很可怕的事情，就是你的脑袋跟你的嘴巴要跟得上。那你会不会后悔走法律这条路？因为这个像你这样讲，这根本就是在争那 0.1 秒嘛。你只要反应比人家慢一点点，你这个 case 你可能就输了嘛，对不对？对对，但就是要训练，你要会。其实在法庭待久了，你会有一个直觉说是不是好像有东西要进，就是有攻击要来了，潜藏的危机要来了。对对对对，然后你就觉得前面铺梗，感觉来了要来了，对。然后我反而觉得待久是一种直觉。也就是说你已经有经验就对了。我看了蛮多场 trial，特别是刑事、民事，其实美国这边很多和解。那其实硬要讲的话，刑事也很多，台湾可能比较少，但美国这边会有认罪协商，大部分其实我会说接近90%到95%的案件其实是认罪协商。OK， 好，那我现在要问你一个问题，就是说，因为你当初来，你就是等于说是嫁鸡随鸡，嫁狗随狗，跟着你老公一起来的嘛，对不对？那问题是家人。就你爸妈他们有没有要求说你时间也差不多了，都已经快毕业，还是你就回来台湾嘛，对不对？有没有这样的要求？其实没有我爸妈其实就是对我一直没有太高的要求，就是不管是考大学，或者是当时不管是决定要做到卫福部工作，或者是要到哪里工作，他们对我都没有太大要求。等一下，我插嘴一下，你看讲这种话多讨人厌。
爸妈没有什么要求，就是北一女；那爸妈没有什么要求，又是台大，随随便便就这样子。还是台大法律系啊、直接枪毙好不好？这种人没有啊，就是因为其实也跟小时候家庭环境的关系，就是有点童年缺失父母，然后爸妈上班很忙是不是？不是上班，就是这是一个很长的故事没关系，那这里就不谈。对对对，就是我爸妈其实在我小学的时候是比较缺席的情况，然后后来中学的时候他们觉得就是要弥补回来，反而就把我送到私立学校去念书，然后我就为了要就是也其实回头想一想，应该就是我为了向我爸妈证明就是我可以照顾好我自己，然后会一直不断要求自己。那你是阿公阿嬷带大的吗？没有就是跟父母住在一起只不过他们陪伴你的时间比较少。几乎没有，小学的时候几乎没有。厉害，就是回到家就是我们还会送我去安亲班然后回到家可能就8点9点，然后我爸爸就会一个人关在房间里，然后我妈妈兼3份工作。你有听过永春市场吗？有捷运站吗？永春市场，我小时候是在永春市场长大的。那我小时候回到家里就是帮忙顾店，要不然就是附近有很多小孩啊，就跟他们出去玩啊，丢石头啊，干嘛什么的。然后骑脚踏车，会骑脚踏车之后，我的世界就变得很大了。对，好，那我现在在问你你爸妈没有要求你回台湾，可是你自己会不会想回台湾？一开始有一点想回台湾，但是疫情期间其实是因为舒适感吗？怎么讲？想回台湾的原因是什么？吃那这真的是生活没办法方便，医疗方便。我之前身体不太好，所以就会一直觉得在美国这边看医生很贵，然后超贵。对，然后我们两个经济状况之前也不太好嘛。我插嘴一下，我2017年的时候有那个盲肠炎，然后一开始我不知道是盲肠炎，我就觉得肚子很痛，然后吃了一些止痛药，然后吃了一些安眠药，就去睡觉了。隔天早上起来，真的实在是痛到不得了。后来没办法就去看急诊，然后去急诊的时候，医生就说：“哇，你这个是已经盲肠已经爆掉了，已经并发腹膜炎了。”哇，他说你其实盲肠炎不会死人，可是腹膜炎会死人他说你是怎么忍受的？我只能笑笑的跟他说，台湾人比较勇敢。后来我就开刀嘛，然后就要打抗生素，我好像住院住了2天还是3天。后来回到家看到账单的时候，我真的吓死了，51000块美金，150万台币，超过150万台币。那还好，我是因为有很好的医疗保险嘛，我总共才缴了150。对，所以说在美国生活，医疗保险真的很重要，真的。那换你再继续讲。你应该想一下嘛，就是今天在台湾你看个医生，进去付个挂号费150，然后可能再加个药费50、100，那250嘛。但直接换成是美金250看一次医生。没错没错，这个真的是太贵了。看牙齿也很贵看牙齿超贵美国的牙医真的是有够贵。我们很多，因为我们现在图上嘛，就是亚利桑那图上比较靠近墨西哥的地方，那我很多朋友会开到墨西哥去看医生看牙医，特别是看牙医。然后我们之前法院有一个案件也是在美国动手术太贵，然后就经常有人跑到墨西哥去做胃绕道手术，然后但是因为墨西哥医疗还是没有像美国这么进步，所以很多失败案例，然后送回来美国，然后就会有急救，或者是有一些医生会做补救手术。然后我们前一阵子就是有个案件，就是胃绕道手术，然后失败。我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这个城市呢，差不多是凤凰城的东南边，大概车程2个小时的地方。那我们这个地方叫 Tucson 离那个墨西哥边境开车1个小时。我常去那我也有去那边看医生过。那边真的是便宜很多很多。那个牙医多到什么程度你知道吗？他们会派那个车子就是那个箱型车，然后过来边境来美国这边，然后一次可能就接个7-8个，
然后里面就开音乐啊，然后开冷气啊，然后大家都坐得很舒服，然后他就慢慢开，然后过边境去到墨西哥，然后他就说哦，那个等一下你是几点的哦，先 check in， 然后你几点的啊？那你下一个，你不要到处乱跑啊，你就在旁边等。医疗专车哦，对，医疗专车，他们那个产业真的是一条龙的，就对了。然后可能很聪明哦，牙医旁边可能就是让你弄指甲的啦，弄头发的啦。像我去剪一个头，上次我去剪，我都吓死了。他跟我说剪完头了，剪得很好哦，然后跟我说美金2.5块，然后我都吓一跳。我说你有没有讲错？2.5块，我直接跟他我没有那个零钱嘛，我就直接拿了5块说不用找了。哇，他们好高兴哦。真的我们那时候也有开去墨西哥过，然后真的就是连超市的东西都很便宜啊，对啊，然后买了一大堆东西回来，然后想说会不会被课关税。我有一个朋友，他超省的，他都去那边买洗发精、牙膏什么，1-2个月就去一次。对，而且边境旁边就有一间超市。好，我们讲远了。好，现在来讲重点了。就是说，因为我们这个频道会设立这个频道，就是因为有很多人，你的小孩或者是你自己或者是你身边的朋友，他可能一直想出国留学，或者是想来美国找工作，然后可是他们举棋不定，就是因为他们不知道在美国有什么样潜在的危机，或者是在美国有什么困难，你必须去面对。所以说我们这个节目的宗旨，我们就是要把这些过来人的这些经验讲出来，然后让有心想要来美国的人有更好的判断。所以说我现在想问的就是说，你觉得美国有什么样的好处？美国各方跟台湾比起来，赚钱啊。哦，对啊，那你想想看，赚美金啊。对，赚美金花台币多爽啊！好了，这是一方面。那另外真的就是主要就是薪水高很多。我举一个例子，我今天做公社辩护人，我一年，我这样好像把自己薪水讲出来，1年8万，换在台币240万，你在台湾，现在台湾已经没有什么公社辩护人，我记得民国90年之后就比较没有在招公社辩护人。但你在台湾不要做公社辩护人，做律师好了，你一开始起薪受雇应该是差不多5万块，1年的60万台币，差多少？1年60万台币，然后这边是240万台币，那差太多了吧？而且差了快5倍。对啊，8万块还有什么保险啊、退休金啊，通通都有。然后工作算稳定。美国这边的公务员不像台湾公务员啊，就是有什么退休俸、终身俸没有？你需要一直去接 case， 你要去招揽 case 吗？还是你加入一个事务所，他就会分派一些工作给你？这个要看情况但是如果是公社辩护人，其实是里面应该讲，公社辩护人是律师里面算低薪的。讲难听一点，就是因为其实很多在美国，你毕业之后，第一优先你会想要进私人律所，因为薪水很高。像我一个朋友，他在念纽约大学，然后他成绩不错，然后今年要毕业了，第1年起薪就是12万，在纽约市区吗？纽约市曼哈顿，所以12万没有到很多，对。但是他们3年理论上就可以升到20万，然后3年以上你就会可能接近 partner， 就是可能低阶 partner， 不是高阶合伙人就对了。对，到合伙人就可以往上提，他差不多50万，然后再往上就是100万，然后再抽成。对，所以最抢破头的都是先是这些工作，而且这些工作大部分都不是要做诉讼也可以，但是很多人会先走商务，因为商务就比较不用在法庭里面冲锋陷阵。但当然商务也是。我有一个问题就是说你老公有一个律师老婆，不晓得他会不会压力很大，会不会提心吊胆，每天都觉得我讲这句话会不会有什么漏洞或者是我做这件事情有没有什么逻辑上的瑕疵？没有，我老公的逻辑比我强，所以还好。那我会特别去记他今天，我不会到记说他讲了什么，但是我会就是你大概3天前你讲这个东西，你今天讲的不一样，教他
诘问你了。所以他的日子也算好过就对了。你不会像在法庭上面针锋相对。不太会。对对，就是法律是武器，是用来就是对抗人的，不是用来伤害家人的。哇，这个话讲得太好了，这个话讲得太好。好，讲完美国的好处，也就是钱赚得多嘛，我也是这么觉得啦。说真的，我觉得如果说我同样的工作在台湾的话，我可能我的日子也不会过得这么舒服啦。那在这边我是觉得房子便宜，车子又便宜，然后我的日子其实过得是蛮滋润的啦，我觉得还蛮好的，所以我认同你这个点。对，我觉得你讲到很重要的一点就是房价问题。我这是台北人，今天太可怕了，台北。对，我们之前住内湖，已经不是就是正中间的，但是也是靠近蛋黄区，一间老公寓50年老公寓，起码也是要2-3千万台币嘛。现在真的是太夸张了。你想想看，一个受雇律师，你起薪5万6万，好一点8万好了，你不吃不喝几年，但是在图桑或者是在我之后要搬到纽约，不是市中心啦，就是比较靠近郊区的地方，一样是50万美金、100万美金好了。然后我的薪水一年8万好了，那很快就还清啊。对，没错，没错。像我现在在这边住久了嘛，我在这边已经住了快18年了。有时候我回台湾，那我们家就是在那个松山国小旁边有一个公寓，其实也不算小啦，就30几坪。可是我一回去，我都觉得怎么会这么小？感觉好像那个现在来卖还可以卖个3000多万欸。对啊，我都觉得说3000多万的昏椒毒啊，有没有搞错啊？这到底要怎么生活啊？对啊，你100万在亚利桑那，你可以买多大的房子？我的天哪，你都可以买城堡了吧？对不对？对啊，我跟我良，就是我老公，昨天才在讨论，就是在靠近 Marana， 就是凤凰城郊区，大概开车半个多小时的地方，他们在卖一块地，18吗？好像是18英亩。你猜多少钱？我不知道，大概几千块啊？没有那么便宜，几万块，因为它20万英亩。这个已经可以盖城堡没有问题了吧？应该可以盖机场。那个大小差不多应该可以盖机场。OK， 好，我现在想问你说，美国的坏处我们刚刚讲了吗？还没有。好，现在讲美国的坏处。最大最糟糕的就是医疗嘛，然后看医生很麻烦，太贵。然后这个让我讲一下，在美国除了看医生很贵之外，你连要预约看医生都是很麻烦的事情。像我有时候我会这个肩颈酸痛，因为上班族嘛，每天用电脑的时间很长，然后有时候我都会觉得这个背跟这个肩膀这地方都很紧了。那我明明就知道说，因为我已经看过太多次医生了，他就是开那个止痛药跟那个肌肉松弛剂给你。可是你每次跟他预约的时候，他都会跟你讲说我现在查一下那个 schedule， 1个月后2个月后，对啊，我最快能把你放进来大概是3个礼拜之后，可是那个时候都已经痛完了，我现在就是很急着想要拿一个给医生看一下，拿个药什么的，然后看急诊超贵啊，对，我的保险看急诊要200块美金。所以是还好啦，还好啦。可是我也觉得说，因为一个肩颈酸痛，也没有必要花200块美金去，然后去那个急诊室，心情都很不好因为那个附近的人每个都是有伤口啊，这边在滴血啊，然后要不然就是头这边有在流血，要不然就是咳得要命。我在那边我都吓得要死。对，而且你没有生命危险，你差不多坐在那边等4到6个小时，他才理你。他会先问你现在疼痛程度多少？你如果跟他讲说3的话，你大概会等到明天吧。你一定要跟他讲说我已经快死掉了。他说那你来这样子。对，所以说在美国医疗真的是很不方便，而且又贵。好，还有什么？治安。也有可能是因为我在刑事庭，所以我真的是看了太多莫名其妙的案件。那你那个不能讲，你那个律师整天上法庭，你看到的犯罪当然比别人高很多嘛。对啊，但是即便在亚利桑，即便在图桑，我觉得已经算是相对安全的地方，还是路边还是会有很多流浪汉，然后很多走在路上就是麻味，当然大麻已经合法了嘛，但是就还是会有路边就是真的会倒在路上，然后就是你很明显就看到他已经
不省人事。那我插个嘴啊，在美国大麻已经合法了嘛，所以说其实取得的方式很简单。那我很喜欢去听演唱会，我也是去听演唱会的时候，旁边坐了2个那个 Arizona State University 的教授，他们是一对夫妻，他们还没开始演唱会就已经开始抽到，已经完全不行，已经懵掉了，你知道吗？后来演唱会到一半，他们开始跟我聊天他们发现说原来我跟他们是同一个领域的，开始跟我聊说你们那个学校哪个教授跟你熟不熟啊？你知道那你们那个系主任跟我认识超过20年的，说来这个香菇哇，香菇在亚利桑那不合法对啊，他说没关系啦，你就吃，我不会骗你，我不会害你，你就吃。来，你后面不要讲，作为律师你不能做任何对于自己不利的政治，那就不讲了，后面就不要讲。然后我这边作为一个提醒一下各位在台湾或者是有来美国旅游然后想要尝试大麻的小朋友或者是大朋友就是虽然可能各州大麻已经合法，有些州已经合法，有些州还不合法嘛，但是你作为国际学生来，你还是就是受联邦法管辖，那在联邦法的层面大麻还没有合法，所以你作为国际学生，你如果用大麻被抓到，你就是会有可能被起诉。不要啦，反正不管怎样啦，这种东西都不是好东西啦我从来都没有在吸毒，我连抽烟都没有，我连喝酒都没有。你真的吗？真的，我的人生就是这么无聊你的人生就是录 podcast。对啊，还有教大家说台语。没有那个看说文解字啊。对，所以说美国的坏处就是说医疗不方便，而且又贵。然后治安方面，毒品跟枪支都泛滥。对，没错，搞不好全美国只有我没枪而已。我们也没有枪啦，我们也没有枪。那真的是太夸张了。那我们那天有一个朋友，他就去吃火锅，然后就在他那个厕所的隔板，然后就怎么一直枪在那边？他就上厕所而已。这可能是那个美国那个电影《教父》看太多了。教父他那个有一幕就是他把那个枪藏在厕所里面。对，好。以前台湾的什么民国80几年的时候，好像治安也是差不多这样，走路走一走会突然一把枪掉下来。我爸是警察啦，所以他有提过。你爸现在还是警察吗？他退休了。退休了，前几年退休了。他在松山分局。如果还没退休的话，那个如果被开罚单的话，帮忙可以搞得定吗？其实我爸经常遇到就是亲朋好友跑来问我，就是这个警察大人帮忙一下，消一下。那没有，我们其实都默默拿去帮他付掉。真的哦。你爸这个太麻烦了，这样不行啊。你爸就应该跟他们断绝关系，就不要再来找我了。付过一次就慢慢淡出你的生活。他真的不能淡出了，就帮你慢慢付钱，然后从那个压岁钱扣掉。我再来讲一个美国的坏处好了。我觉得可能是因为美国可能是美国的教育太过自由，自由度太高，变成说什么人都有。那这些人他们都觉得说自己的特殊言论都需要受到很高度的尊重，然后我会觉得说变得有点乱。我也不能说他们不对，可是我就觉得说有很多奇奇怪怪的想法，就像有人就觉得说我女儿啦，他们班上有一个同学，他就觉得自己是兔子，然后他就心里有问题嘛，他就觉得是兔子，可是他妈就觉得说那这是他的自由啊，他就想当兔子，那又怎么了，对不对？那他想当兔子，我们就买红萝卜给他吃嘛。就很奇怪，到现在为止还是这样子。后来就是有很多人跟他讲说你这样不对，我觉得这个应该要去看心理医生吧。对，应该专业介入，对啊，评估一下，至少评估一下啦。对啊，然后后来那小孩子都已经不讲话了，他说我是兔子怎么会讲话？那事情可能有点严重了，已经不是言论自由的问题。那后来学校也觉得说这样下去也不是办法，他还自己去拿那个针线缝了一个兔子装，每天穿个兔子装去学校上课，已经疯了。可是他妈就觉得说这基本人权啊，这不是基本人权吗？他想要穿兔子装，他不想讲话，他就想啃红萝卜，这不是也是他的自由吗？可是
我是觉得这种事情在台湾应该早就去看医生了吧？应该学校会介入啦，对啊，你社会局也会介入吧，对不对？儿少相关的也都会应该也都会介入。所以我就是知道这件事情千真万确在我身边发生的，我就觉得美国有时候真的实在是太乱了，有点自由的太过头了。而且虽然也不一定，也有可能跟最近的那个局势比较相关，就是美国其实还是有一些种族问题，特别是我们作为华人，好了，就是亚裔，就有时候还是会遇到一些不是那么友善的言论，不平等的对待，然后当然就是非裔或者是亚裔都会有遇到这样的问题。那这几年可能就是比如说宗教问题啊什么什么，然后最近又吵得特别凶。我在搬来，应该说我大学的时候有到 Ohio 那边交换半年，然后那一年刚好是2016年，就是川普第一次上台的时候，我就走在去学校的路上，经过那个小意大利区，就是然后会有那种露天咖啡厅，有人坐在外面，然后就真的会对着我喊说什么 Gross Chinese， 恶心的中国人， Go back to your home country，就是回你家，回你老家去。然后我那个当时很生气，我超生气，我就对着对方大喊 I'm not Chinese，I'm not even Chinese， 对，就是我又不是中国人，你在干嘛这样对我？他们只要看到亚洲人，他们就会觉得是中国人。对对，然后还会就是经常就是这样比这种眼睛啊，然后笑你啊，然后说什么你没有鼻子。我是比较没有遇到过类似这样子的那个种族歧视啊，可能也是因为我是男生吧，他们比较没有这样对我。可是我是觉得说这个问题确实是存在啊，因为我也听过很多人有在讲同样的事情。那其实不是只有我们，像印度人，他们问题更大。他们那个只要一走出来，那个身上的那个味道，其实我也不晓得为什么他们会有这个味，可能是因为他们对他们吃的东西嘛。那印度人哦，真的他们都不需要干嘛，你就知道他是印度人，因为他那个身上那个味道，我跟你讲，真的是没有办法，就我真的很没有办法忍受那个味道啊。我有一个朋友啊，他自己租一个公寓，然后他隔壁呢跟他一模一样大的公寓哦，一室一厅的公寓，住了6个印度人，我都不晓得他们怎么生活一室一厅住6个，他们是什么集体住宅啊？对啊，他们就为了省钱啊。可是印度人其实真的很省，他们只要有机会来美国，在他们还没发财之前，其实他们可以真的过得非常非常节省的生活。然后只要他们把那个门一打开，哇，那里面那个香料的味道就跑出来。可是他们没有觉得有什么味道，你知道吗？习惯了，其实就是他们食物里面加很多香料，然后再来他们习惯用香膏啊、香油啊、熏香啊，然后他们的偏好的一些，比如说香皂，也都会有比较重的味道。所以其实种族歧视这个问题在美国真的是还蛮严重，真的是有啦，可能是我遇到的比较少。而且我们其实在法也就是讲说，虽然这个词已经比较少用到 segregation， 就是种族隔离主义，就是当然已经取消了很多那种什么就是那种很什么50年前60年前说什么黑人不能坐公车啊，然后礼让不能进学校，类似这种，然后什么华人与狗不能进餐厅，就是这种很明显的隔离区隔已经消除了，但是隐性的隔离还是在的。就是我们就是只有这群人会混在一起，那不会有特别直接写下来就是说我就是不跟你玩，但是就是你很明显的感觉到就是有一层隔阂。我跟各位讲一个笑话，其实也不是笑话，真的发生的事情。我有一个朋友被女朋友抛弃，他是中国大陆人。OK， 他被女朋友抛弃，然后心情不好，他就说走喝酒，我请客，然后他自己喝的半醉，喝的简直醉到整个懵掉就对了。然后就在街上大吼大叫，警察来了就跟他讲说你赶快回家，你有没有喝酒？没喝酒，你赶快载他回家，不要在马路上，不要再闹，不要骚扰别人。他在那边跟警察大吼大叫，美国警察哪有那么和善？他马上就压倒在地上，然后还给他上手铐。然后呢，一次就上2个手铐。我问说上2个？对，我说为什么要上2个手铐？那个警察讲说我知道你们都会中国功夫，没有上2个不行。
真的有这个事情。然后这有啊，我有时候会开玩笑，比如说我们即便在就是法院周围还是会有一些流浪汉，然后我有一次跟朋友就是2-3个同事走到附近去吃饭，然后我们要走回法院的路上就有一个男的一直跟着我，然后我就说他们就说哎呀你不要靠他那么近，我们先到另外一个店，我们先走进店里面躲一下，然后我就说怕什么，我会空腹你其实是讲给后面那个人听的对不对？对，他说空腹也比不过子弹。好了，对了，这是没错啦。对啦，对。好，再接下来想问你说，就是从台湾到美国来，有什么样的心路历程？有没有想过要放弃啊？或者是有没有想过要转换跑道？或者是干脆就躺平当个家庭？干嘛？你干嘛笑？就当个家庭主妇就好了，就在家里面，然后赶快生个小孩，还是怎么样，相夫教子就好了。有什么样的心路历程？因为我们刚来的第1年，我们没有同时申请学校，因为我觉得想说先看他申请到哪里，然后我再申请，因为其实申请硕士会比他申请博士来容易一点。所以刚来的第1年，我们来的时候我还没有工作，所以我们就相当于我 gap 了1年，然后在家里面。他说的他就是他的老公对对对，我老公他开始上就是博班第1年的时候，我是在家当家庭主妇，同时申请学校。那个时候是2019年，然后2020年就疫情了嘛，对。然后我2020年开始上学，然后上了但大部分时间都是线上上课，因为疫情嘛。对。然后上完之后，我就开始准备律师考试，然后考上了之后就到律所实习，然后到法院工作。但其实很长一段时间我是没有收入的，因为就是学生身份的问题，然后还有找工作的问题。学生就是 F1 签证，F1 签证应该是不能工作的，对不对？是有很多的规定啦，然后比如说你像理工科的话就可以3年的 OPT 嘛，毕业之后你可以工作3年，如果你找到工作的话。那像我们法学相关的话就是1年。那我连 OPT 都没有用过。你都没有，你就直接找到工作了？对，我还没毕业就找到工作，然后爽了吧？我还没毕业还没找到工作就已经绿卡就已经先过了。所以说我是一路走得很顺啊。对对对。这几年国际学生遇到比较多的挑战。你是哪一年毕业的？我2016年毕业的。OK。对，然后我2016年的年底绿卡就已经通过了。那我那个时候很快，我不晓得为什么会这么快，不晓得跟长相有没有关系。一定正相关。我4个礼拜第一阶段那个叫 I-140 表格，我4个礼拜就过了。我过的时候我都觉得很不可思议，我还问我朋友这个是真的假的？然后他们讲说你给我看是哪个网站。然后我一看这个是点 GOV 就是 government 嘛。对。那在政府的网站不可能，官方网站。对，这是不可能错的。然后就说你安了你就过了，你接下来就准备体检啊什么疫苗那些你就安了这样。疫情过后就变得比较辛苦一点，一方面是疫情期间他们整个业务大停摆。那我有一个朋友也是2017年的时候绿卡一交很快就过，但是19年之后就很比较辛苦一点。那排队排很长，排队排好久。我们2023年的年底已经交出去了，但到现在还没有，就是即便我们移民政策是这样，就是你中国想要移民来的很多，印度想要移民来的很多，菲律宾很多，就是他们叫做墨西哥也很多，大概这4类叫做特别种类。那其他人就 all the others。所以台湾，我现在是马来西亚人，马来西亚就是 all the others。那这4种长的要等12年，短的大概5-6年。那 all the others 有时候是比较短，可能2年3年。没有啦，如果说有特殊专长的，就是这个东西就只有你会做，别人来都不行，那你这个也是很快2-3个礼拜就过了，也有这种。对，你如果拿了诺贝尔奖，我2天就让你过。对，要不然就是拿那个什么O1 签证啊，那什么爱因斯坦签证啊。对，特别优秀的人才，然后还有我们说工作移民 EB1。就是特别优秀的那个基本上没有在排队。那 EB2 就是大部分都是你有高等学历毕业之后，然后用工作
想要用工作移民。那我们这边大略分就是分工作移民跟亲属移民。亲属的话就是你跟美国人结婚，或者是我补充一下，什么叫优秀人才？也就是说，假设你今天还没毕业之前，你就已经发了一篇 Nature 或者是 Science 那种等级的期刊啊，你保证真的你去申请绝对会过，而且会过得很快很顺。就是你已经有充分证明你自己的学术能力，对，学术成就，还不一定是要第一作者哦，你只要是在那个作者名单上面。只要说啊，我这个表格就是我做的，或者是这一段就是我写的，或者是哪一个数据就是我生产出来的，然后只要你是在 Nature Science 这种等级的期刊，你差不多那个申请绿卡绝对稳的。对，这是理工科啦，那还有其他的类别的，比如说有些人是什么拿了那种普利兹奖啊，那种特别优秀的摄影师好了，或报道或者是记者之类的也都有。那对，那这个比较优秀的人，当然美国就是希望吸收优秀人才，直接留下来，就直接让你留下来。但即便是这样子，中国跟印度还是有很多人，即便到现在也要排队。即便你今天发了好几遍 Nature， 你还是要排队。好像是这样，没错。对，那太多了。我们两个已经等了1年多，快2年，到现在都无声无息，所以我们。我们要搬到东岸去了嘛，然后我先生已经在东岸找到工作，我们现在也是还是用学生身份在工作。就是像我是用一边实习一边工作，很辛苦啊，一边实习一边上学，所以我每个月其实我要飞去纽约上课。对，我是可以全职工作，但同时也是要全职当学生。那我刚刚整个下午都在写作业。很辛苦，这样真的是很辛苦。这个我跟你们说，这个你如果说要半工半读，这真的不是一般人可以做得来的。这个就是要高材生这种很厉害的人才有办法，才有这个能耐。你跟大家讲一下说，在美国要成为律师必须具备什么样的条件，要考什么样的考试？第一，你要有相关的法律的学位，像我在他们有分2种，一种是你是在美国念本土的法学博士，那法学博士是学士后学位，等于说你要大学毕业之后，你再念一个法学院。那法学院的话，你就要通过一个法学院入学考试 LSAT， 然后念3年的法学院之后毕业，你就叫 Juris Doctor 法学博士，就是连胜文的那种。连胜文是。连胜文我有点忘记了，没关系，那不是重要。连胜文跟蒋万安好像都是法学相关的，真的好像啦，好像。然后另外一种是你在国外，不一定要台湾，就是你在非美国或者是非英国相关的国家，就是我们说海洋法国家海洋法就是这是另外一个，这个就可以讲另外整整一集，但是就是比较偏大陆法系也有可能是海洋法系的部分国家，你要先有一个法学相关的学位，不管是硕士或者是学士，然后你来这边，你再多念1年的硕士，然后你就可以取得一部分州的考律师的资格。那你如果是 Juris Doctor 的话，你基本上每一州都可以考，但你如果只有法学硕士，美国法学硕士的话，你只能考特定的几个州，比如说加州，比如说纽约，比如说 DC 可以考。就是华盛顿特区。所以你走的是哪一条路？我走的是第2条，就是我走的是1年的硕士。因为一方面就是 JD 很花钱，然后要念3年，然后比较难申请奖学金，基本上很难啦，这样简单一点。然后我们也刚来，那时候是穷学生，然后裸婚，家里没有资助，所以我很幸运的就是我外婆愿意拿出她一部分的退休金让我念硕士。但再多没有了，拍谁？对，然后我也觉得这样比较经济，就是 CP 值高一点。如果我的目的只是拿一个律师的牌照的话，那其实我觉得 LLM 会比较适合。但是建议，如果真的很想要留在美国做法律从业者的话，还是要念 JD， 因为LLM 就是法学硕士的限制太多，比如说你只能考这5个州，那你之后你想要搬到这5个州之外的地方，你可能要现在这5个州执业一段时间，5年10年你才能转到其他州。不过这个
念博士对你们这种人来说不是什么问题啦，就是看要还是不要而已啦。就是法学博士虽然说是博士，但是其实很多学校都有开，那你只要有一定的英语能力，然后你有钱就让你读。那也有那种重点是要有钱对，重点是钱，真的重点是钱。然后法学院像我们学校比较便宜，UA 比较便宜，可能是就是地缘关系，或者是就我们就是一个比较小的小镇，所以一年差不多是3万到5万。差不多是对，然后3年念下来就是差不多10万到15万美金，所以其实算便宜的。但是像我刚刚有提到我的那个朋友，他在纽约大学，那纽约大学就是在纽约市曼哈顿曼岛上面，那很贵的地方，很贵，对，一年8万，不含食宿。你想想看，住在纽约市政中心，那光是住就已经很贵了。对，然后我的那个朋友其实是我高中同学，然后我们就是已经认识10几年了嘛，然后我爸妈也认识他爸妈。那我前阵子就跟我爸妈说，你知道吗？我那个朋友要毕业了，然后我爸妈就跑去恭喜他爸妈，说，终于你们家女儿要出头天啊，成就大业啦，要开始赚大钱了。然后他爸爸就看着我妈，然后就说，他已经花了我1000万了。3年台币1000万，未伤人先伤己就对了。对，我不好意思，我家只有100万让我念书。对，不过啦，说真的，这条路走来都不简单，真的要感谢在这条路上曾经帮助过你的每一个人，心存感谢。我那时候第一次要出国的时候，我有一个阿伯，他已经得癌症了，他那个时候在台北医学院，然后我去看他，我要出国前一天我去看他，然后他就跟我讲说，仁的啊，这吼有淡薄现金给你咱在美国都没人，你若是要吃烧吃冷就有阿伯已经破病真久啊，你嘛知，所以讲阿伯没什么钱啦，这南山的你就拿去。好感动。我每次想到这个事情都想哭我真的觉得非常非常感动。而且你看这个台语多优雅，他没有跟你讲说你遇到什么问题你去解决，他是讲说你假修假练，这个就已经包山包海了，你知道吗？这就是台语的艺术。我一辈子我也不会忘记这个事情。你讲到我好想哭，因为我外婆很疼我，我是她的第一个外孙。然后我那时候我就跟我跟我先生一起来嘛，然后我们手上就没有钱，我们2个把所有我们1年，就是我工作1年嘛，就积蓄，然后比如说买了婚戒啊，然后拍了婚纱照，其实婚纱照也没拍。婚戒有没有带？有没有？对。哦，对，这个需要确定一下有报销啊。有报销。然后东花西花，其实我们2个来已经没有什么钱，然后我外婆就跟我说，你要来美国是什么？你要就是定居，你刚搬来，你买家具啊什么，你手上还是要有点现金，所以他就给我差不多20多万。然后我那时候就真的觉得，因为我外婆年纪很大了，她80岁了，然后我们平常会通电话，就是会打 Skype， 然后我就会觉得说，我那时候很想要念法学院，然后他就二话不说，然后就直接帮我汇了5万块。然后我常常就觉得我在美国已经6年了，然后我如果真的对我来说回台湾最大的拉力是我的外婆啊，有机会真的要回去好好看看她。我2年前有回去，然后我几乎每天都去找她，然后我就会一直想说，他已经80岁了，他其实50岁就退休了，然后但我小时候被我妈打或者被我爸打，我都是去找外婆。然后有一次我被我妈揍得很惨，然后我妈就会叫我罚跪，然后跪着。然后我们家住内湖，我外婆住士林，然后她听说我被打，她特地坐公车，然后就跑来我家。然后那时候我已经罚跪，然后跪在地上，然后那时候我几岁啊？应该小学1年级2年级，然后就跪在地上，然后哭，然后这样子缩成一团。是成绩不好吗？那不是，他就觉得我很调皮捣蛋。那就是一个又是对，就是我们家里面，在我小学的时候家里状况很糟糕，就是不是经济状况是一部分，就是我们家卷入一场诉讼。其实这也是我当时会起心，最后应该说从那时候就种下一个想要念法律的种子。
就是我家里面涉入一个很严重的诉讼。然后我爸妈的情绪状况、精神状况都不太稳定，当时那是一定的。然后我妈就常常打我跟我弟，然后那时候我就跪在地上，然后整个人缩成一团，然后屁股都就是被打到开花，然后我就一边哭，然后后来就睡着，然后我醒来的时候发现我外婆就出现在我后面，然后再帮我擦药。我是被那个冰冰凉凉的感觉弄醒的。对，然后就是我会，如果真的唯一的理由会让我想回台湾，就是我外婆。不要忘记曾经扶你一把或曾经推你一把的任何人，不管他出的力量有多少，都要感恩，真的，对不对？好，最后要问你3个问题啊，就是说你会不会后悔来美国？或者是你当初你有什么别的选择吗？我当初没有别的选择，我觉得来美国就是我最好的因为你老公就在这边嘛。一方面是那，可是其实当时我在台湾的时候，并没有特别想做诉讼。然后其实在法学院毕业，你不做诉讼，还是大部分人就会问你说啊，你为什么就是我不做民事或刑事啊？然后我那时候就觉得我就不想啊。然后怎么讲？我来了美国，然后应该说我当时不想做诉讼，也跟我的童年经验有关。然后来了美国调试很多年之后，才回到法院，然后开始接触诉讼相关的的工作。对，所以那时候对我来说，在台湾是没有办法继续做诉讼。然后我那时候甚至还考虑要转行。我对，所以有考虑过嘛，对不对？我有考虑，没有在台湾的时候，我有考虑过要转行，就是我就觉得我不想做法律了，然后做卫福部也不开心，也没有不开心啊，就是觉得好像能力有限，然后永远当助理，然后在遗传公司好像也帮不了什么忙，因为其实公司法务有另外一个在公司里面，你经常会被当成是那种催三阻四局。比如说好，今天行销跑来问我说Lia 我们想要搞这个行销活动可不可以，然后我去看他，我就说你这个会违法然后今天那个就是研发部门还跟我说我们这个数据可不可以从美国传来台湾，然后台湾我就看他们说这个会违法然后所以整个公司的人都觉得我就是这种 trouble creator， 就是 trouble maker。然后但我一直想要做的事情就是希望能够当 troubleshooter 的感觉。当然就是每个人看事情的方式不同嘛。对，然后我那时候在台湾觉得就是好像找不到我特别想要做的事情，然后可能那时候也是刚毕业，然后也不知道自己到底想要什么，方向在哪里。对，因为从小到大别人就是跟我说那你念完小学就念中学，念完中学就念高中，然后你的终极目标就是考一个好的高中，然后念完高中考一个好大学，然后之后就没有人告诉你要怎么做了。那有些人就会跟你说那你就是要考律师，然后考过律师之后你就当一个有钱，做一个赚大钱的律师。那什么叫赚大钱？你要怎么赚大钱？那有些人就说那你就去考检察官，然后去考法官，然后当上法官就是你的终极目标。那有些你会想当法官吗？不想。小时候有觉得很想小时候就特别想要当法官、检察官。小时候指的是什么？高中的时候。大学后来就没有。我现在有很多同学，就大学同学，现在都在当法官、检察官。我就觉得他们好辛苦，我每天都在加班到凌晨2、3点真的很辛苦，没错。好，现在来问你第二个问题啊，就是说，如果不是你老公的因素的话，你曾经就你刚刚一开始你有讲过，你会来美国是因为你老公申请到美国的学校嘛？那假设今天没有老公这个因素的话，你会想要来美国吗？我很想，一直都很想来美国。这是另外一个故事啊。我老公不知道会吃醋，他每次都会吃醋。就是我高中的时候疯狂迷恋一个学长，然后他后来到
他大我一届，他知道你老公没有在听，没关系。他知道这个故事，而且他到现在还在吃醋。我们已经结婚6年了，在一起8年了。要不要我把门关起来？没关系，就是我高中，我希望他不会听到，但我猜他应该不会看你的节目哈。没有，我是说那个学长，我说那个学长，对对对， okay. 他大我一届，然后他那时候申请上史丹佛，然后我就觉得我好想想要跟来，很憧憬他，对，然后我就开始很努力的，就是我以前英文很烂，我以前英文超烂，就是班上倒数第1名、第2名这样，倒数第1。然后自从知道他申请上就是史丹佛之后，就开始疯狂念书，努力念书，然后英文就越来越好，越来越好。然后我大一的时候就觉得我一定要来美国念书，然后那时候还申请伯克莱啊，申请什么什么的。然后后来到大3的时候，我来交换，然后我就觉得美国还是比台湾就是更自由，应该是因为就是没有认识任何人，所以没有那个社会框架在你的身上。然后我就觉得我好想来美国，我想来美国。然后可是当我跟我家里人说我想要来美国，就快毕业的时候，然后我就跟他们说我真的很想来美国，不管是念法学博士或硕士。然后我爸妈就看着我就说我最多只有200万给你。然后后来也没有了，后来那200万也没有了，因为我们家里投资出问题，然后200万也没有了。跟我一样，我妈也是被人家倒会啊，都回啊，然后我自己还去贷款，跑去合作金库也是贷了200万，到现在还在还呢，还没还完吗？还没还完呢。对啊，那我当初我也是很想来美国，我想来美国的原因是因为小时候看马盖先，我觉得哇，怎么有人这么聪明？然后后来又更小，那个时候我看那个什么，我那时候有一个堂哥很喜欢看 Michael Jackson 那时候我就觉得怎么在美国人都是那么跳舞的吗？这也太屌了吧。所以我就一直对美国就印象非常好。然后很小很小，我爸就看出来我有这个志向，他就让我去补英文。所以其实啊，很多人都不知道，我还没念小学之前啊，我的英文搞不好比现在还好。我在美国已经住了18年，我小学还没念小学之前，我的英文程度搞不好比现在还好。我一路上，我国中、高中、大学，我从来都没有念过英文。哇！我爸，这是我爸，他可能很有远见吧，他有看到这个事情。然后可能也是因为这样子，他可能激发我一些语言方面的一些潜能。所以说我后来我也有去学那个西班牙文。那其实那些老师啊同学他们都觉得我的发音还不错。真的假的？哇，还不错。下次教完台语要来教西文了。可以考虑一下，其实啊，你跟你老公啊，我讲一个事情呢。你跟你老公，我第一眼看到的时候，我就觉得你们2个真的是天生一对。我跟你讲，台语有一句话，闽南语里面有一句话是这么说的：花有臭开，缘无臭对。这讲的多好听啊！这个话讲的意境太高了。你跟你老公就是那个缘没有错对的。真的天生一对，我没骗你。像你们这种的，连吵架最后都会没事，永远会走在一起，会走一辈子的。真的吗？真的吗？绝对，我跟你保证。他是真的是脾气很好的一个人。就是他脾气很稳定。因为我的脾气我的心情起伏有时候比较大一点。然后他是那个很可以稳稳接住我的人。然后他是一个很善良的人。是因为老公有在旁边吗？没有。对，你说嫁鸡随鸡，嫁狗随狗嘛。我们之前都一直说他长得像树懒，所以我就嫁树懒随树懒。你这么讲还有点像，有点像有点像我们都说他像那个《冰原历险记》的那个喜德，就是《冰原历险记》那只树懒。好，现在最后一个问题。OK， 就是说要来美国从事法律工作，或者是想要来念法律系的台湾人，你有什么建议要给他们？努力学英文，口说特别重要。然后钱包。又是钱啊！对，钱啊，就是钱啊。简单来讲就是钱，因为我们今天不要在这边说大话，钱就是最实际的东西。那你没有钱，然后你不会讲英文，你在法学院寸步难行，特别是你又长着一副亚洲人的脸。而且今天会跑来做诉讼的人，就是非母语者跑来做诉讼的人真的很少。
第一你要想，很多人去做移民律师，对，因为你本身作为移民，你就是你的客户自然而然就会相信你，因为他知道你跟他在同一个处境，对，他知道你会对他有同理心，他知道你会为他就是 fight， 对。但是你今天看着一个外国人，然后说我要帮你做无罪辩护，然后这个人英文也没讲的比自己好，他就不会相信你。对啊，你会相信他吗？他觉得你是用功的。对啊，那很多人不管是做移民好了，或者是之后就转做商务，就不需要面对法庭的那种很激烈的攻防战，那么要求语言能力，大部分做书面工作的话，其实也是有。但是你要想，商务律师其实也是很竞争，因为他薪水高嘛。你要如何比得过其他就是美国人，土生土长，然后可能又有没有说家族权势啊，但是很多其实美国的社会阶层的区隔也是很高的。我前一阵子就在跟一个律师在聊天这件事情，就是我说我好想要去当法务哦，就我还是想要回去当应该是2年前了，也没有到很久。法务是什么？就是在公司里面做比如说你审核契约啊，或者是看公司的一些董事会啊、股东会啊的一些问题。然后我就说还是我想做商务，因为我觉得我的那时候我就是跟他说，我觉得英文能力还是很糟，我可不可以去做不然去新创公司好了。然后他就看着我就说，你有2种啦，新创要么就成为独角兽，要么就是被人家并吞掉。那并吞掉人家大公司，为什么还要留着你这个法务？对啊，他本来就有自己的部门，他自己就有一部门，你第一个就被裁掉。对，好，那今天变成独角兽好了，那些公司一定就是财力更雄厚的人会加入嘛，然后通常就是那种精英阶层。那精英阶层今天把这间公司做起来了，那他们要找法务长的时候，他会找你吗？他不会啊，他就找我爸跟你爸都在同一个高尔夫俱乐部打球，我们2个一起去上法学院，我们这2个人家里都有钱。我今天成立一个公司，我肥水不落外人田，我就找我的好兄弟来就好，我留你一个外国人在那边干嘛？对啊，而且你留在这边对我也没有任何好处嘛。对啊，所以做商务律师就是你没有那个背景，就是很难。然后其实在法学院我们毕业的时候，或者是我们找第一份工作的时候，有时候他们都会问说 Are you first generation？ 你是第一代的律师吗？很多其实法学院的同学爸妈要么是律师，要么法官，要么做公辩，就是都是有然后你如果作为一个家里整个家族里面第一个律师的话，你是最孤立无援的，因为你没有办法从父母辈那边得到任何的经验。对。所以说总结一下，就是说想要来美国走法律这条路的人，钱要准备够多，然后英文现在就要去补习了。然后你要想好你到底想要的是什么。你是想要念完英文念完法律你就回台湾，那你就来念法学硕士就好了。你如果是想要留下来，你就念法学博士，然后钱准备够，然后想好你到底法学博士毕业之后你想干嘛。有没有听到这重点哦？再讲一次，如果说你真的是想要留下来的话，你就直接念法学博士。对，念法学博士。然后法学博士就是每一个州或者是都可以考。OK。然后法学院不管你是硕士或博士毕业，你都只有1年的就是工作许可、工作签证，就是我们说 OPT 嘛。会不会就是念法律系会不会要很耐得住寂寞啊？因为我觉得法律我对法律是完全外行啊。会不会是很枯燥乏味的东西啊？我倒觉得看你学什么，比如说因为我今天做刑事嘛，我每天就是看各种光怪陆离的案件犯罪。对，那你今天像我，如果你叫我去读什么证券法做破产法，我就会看我就这个我没有那么喜欢。所以但有些人就是很喜欢，有些人就是很喜欢，我就是不想要读那么多抓马这种很夸张的事情，我就是想要安安静静的坐在那边看我的股权交割什么之类的那种东西。我觉得是看你的个性，但你要想好你自己想要做什么。有些人你知道你自己想要做诉讼，那你就是把你的英文能力练好。那你如果想要做商务，那你就是想办法先在台湾累积一些经验，然后带着这些经验然后到美国来。我现在又有一个新的问题，你在家里面会跟你老公讲英文吗？因为我知道其实马来西亚他们的英语教育其实是非常成功的。
我觉得他念的是华华人学校啊，所以他浪费了。他还是他的英文也是有在练习的，就是跟我们上英文在台湾上英文课应该是。我觉得他英文蛮好的啊，他一来我就觉得英文还蛮不错的啊。好，不做评价，那就是对你要就是你在来之前你就要想好要干嘛。你如果真的只是觉得念一个学位，然后拿一个牌，你就要回去了，那你就念硕士就好。但你如果要念你想留下来，你就念博士，然后把钱准备好。你可能在台湾先存个几年的钱，然后累积一点工作经验，然后你再来。但你如果要做诉讼的话，你在台湾的经验没有用，因为你在台湾你想做诉讼，那就是你的语言能力。那你如果想要做商务，那你就累积一点商务的经验再来。OK。所以说今天总结就是说，如果你要走法律这条路，钱是第一重要的，对不对？对。然后呢，英文能力一定要提升，对，就可能要去找一个外国人讲英语的男朋友或者是女朋友，这是最好。尤其是吵架的时候，英文才是进步最快的时候。我前男友是美国人，然后我跟他吵架的时候就是完败，没有我们冷战，所以冷战的时候没有用，因为冷战就不讲话，你英文不会进步。你打电话找客服吵架也会进步啊。没有，客服都是印度人。对，印度人也有一些也是菲律宾的嘛，然后我都跟他们吵架。我每次有什么事情我都打电话给客服，每次都赢。我都可以跟他们讲你要跟我吵是不是？好啊，我有2-3个小时，我就陪你吵，我就一直跟你讲，我就是这样。对。好，今天就差不多到这边告一段落，然后我们非常感谢莉亚来跟我们分享她一路上的心路历程，然后还有她的走法律这条路的经验。然后她刚刚有讲嘛，她这2个礼拜就要搬家，要搬到东岸，然后我们在这边祝她一切顺心，然后事事如意。谢谢。好 OK， 好，谢谢。今天就讲到这边，拜拜。拜拜。